读本好书，听段故事。大家好，我是李伟。在中国文坛，有一位深受小朋友喜爱的儿童文学作家，他创作的动物小说可谓别具一格，而且他还被誉为中国动物小说大王，他获奖无数，他就是沈石溪。今天我们来分享的就是沈石溪所写的小说《斑羚飞渡》。在这本书当中有一个非常震撼的故事，描写的是一群斑羚被猎人逼到绝境发生的不可思议的故事，而这个故事被读者们狂热的喜爱，也被人认真的质疑。那么究竟是为什么呢？我们一起来读一读这个故事。我们狩猎队分成好几个小组，在猎狗的帮助下，把七八十只斑羚逼到了嘎洛山的伤心崖上。伤心崖是嘎洛山上的一座山峰，像被一把利斧从中间剖开，隔河对峙的两座山峰相距6米左右，两座山都是笔直的绝壁。斑羚虽有腿肌发达的4条长腿，极善跳跃，是食草类动物中的跳远冠军，但是就像人跳远有极限一样，在同一水平线上，健壮的公斑羚最多只能跳出5米远的成绩，母斑羚、小斑羚和老斑羚也只能跳4米左右。能一跳跳过6米宽的山涧的超级斑羚还没有生出来呢。开始斑羚们发现自己陷入了进退维谷的绝境，一片惊慌，胡乱窜跳。过了一会儿，斑羚群渐渐安静下来，所有的眼光集中在了一只身材特别高大、毛色深棕、油光水滑的公斑羚身上，似乎在等待这只公斑羚拿出使整个种群能免遭灭绝的好办法来。这时被雨洗得一尘不染的天空突然出现了一道彩虹，一头连着伤心崖，另一头飞越山涧，连着对面的那座山峰，就像是突然架起了一座美丽的天桥。突然镰刀头羊咩咩发出了吼叫，透露出某种坚定不移的决心。随着镰刀头羊的那声吼叫，整个斑羚群迅速分成了2波，老年斑羚为一波，年轻斑羚为一波。两波分开后，老年斑羚的数量比年轻斑羚那波少了10来只。镰刀头羊悲怆地轻咩了一声，迈着沉重的步伐走到老年斑羚那一波去了。有几只中年公斑羚跟随镰刀头羊也自动走出来，归进老年斑羚的队伍。就在这时，从那波老斑羚里走出了一只公斑羚来，公斑羚朝那波年轻斑羚示意性地咩了一声，一只半大的斑羚应声走了出来。一老一少走到伤心崖，后退了几步，突然半大的斑羚朝前飞奔起来，差不多同时老斑羚也飞快地扬蹄助跑。半大的斑羚跑到悬崖的边缘，纵身一跃朝山涧对面跳去，而老斑羚紧跟在半大斑羚的后面，头一勾也从悬崖上穿越过去。这一老一少跳跃的时间稍分先后，
像踏在了一块跳板上，他在空中再度起跳，下坠的身体奇迹般的再度升高。而老班灵就像燃料已经输送完了的火箭残壳，自动脱离宇宙飞船。不，比火箭残壳更悲惨，在半大班灵的猛力踢天涯上最后只剩下那只成功地指挥了这群班灵集体飞渡的镰刀头羊。镰刀头羊孤零零地站在了山峰上，既没有年轻的班灵需要他做空中垫脚石飞到对岸去，也没有谁来帮他飞渡。只见他迈着坚定的步伐走向那道绚丽的彩虹。听完这个故事，让人既伤感又觉得悲壮。老班灵们选择牺牲自己，让更多的年轻班灵获得生的希望，让人心存敬佩。然而小说毕竟是小说，于是有人针对故事中的老班灵牺牲行为在现实中是不是真的存在，还专门从动物学角度加以分析。有人认为老班灵不会出现在群中，更不可能存在一言九鼎的头羊，老班灵这种牺牲行为是不可能的。但我宁愿相信这是真的。动物和人类其实是一样的，所有生命的延续都和牺牲有关。就像爱因斯坦所说的那样，没有牺牲，也就绝不可能有真正的进步。读班灵飞渡，其实我们看到的是人类自己的牺牲，这也许就是这个故事能如此打动我们的真正原因吧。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将和您继续分享故事，再见。